这边有一个问题想知道，游戏里面捡到信号枪，第一时间就是找一个安全的位置发射。但是你们有没有想过，在外面高空发射信号枪是一个什么样的场景？很多人说，除非你开科技，要不然不可能上万米高空。但是有一个模式却可以，这个模式就是创作模式，在里面每一个人都可以开科技，但是没有飞天技巧，需要一个 bug 才可以上去。当飞机飞到地图边缘，这个时候自身标一个点，来到地面之后使用指令，点击瞬移就可以来到万米高空。很多人还是第一次看见吧？下面来测试一下，在这个上面使用信号枪。哦，对了，你是关注不了我的，因为我设置了只有战神玩家才能关注我，不信你可以试一下。我也是打了5发信号弹，下面把视频加速来看一下。可以看到信号弹已经消失了，但是没有看到飞机，所以在外面高空不可以召唤空投。